后拍背影啊，烦哦！现在就是在那边放闪就对了啊。啊，带你来踏青。现在下午1点46分，我在花莲的海牙谷。虽然现在武汉肺炎，就是不建议群聚，不过选择空旷一点的地方应该是还行啦。然后我最近有点发胖，因为都没有出去玩，也没有运动，所以待在家里懒懒的，然后每天都吃妈妈煮的好料，所以就发胖了。偶尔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希望武汉风波可以赶快的结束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平平安安的。而且视觉效果很美，只是很可惜今天就是没有带脚架，所以只能用自己的手撑住，然后也没有办法拍什么照片。现在5点28分，我们来吃晚餐，吃海鲜。泰丰。
现在是晚上7点，已经到家了。今天的踏青小轻旅行结束了。那我们今天去的地方都是开放式的，完全没有在室内，连吃饭都没有在室内，所以应该算是安全。然后花莲空气就是郊区空气真的很好，而且今天没下雨，真的非常幸运，因为昨天雨下超大。那既然到家了，就应该要玩一下新游戏，最近很夯的动物森友会。那今天就这样玩游戏的结束一天了，希望大家平安健康。